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田哥，帮一个粉丝换一台3000诺特10加的屏幕，他的屏幕是内爆了啊。我们去看一下市场，换一个要什么价格？是换那个云端拆机屏幕，不是那种后压的啊。Later。觉得3000诺特10加换个屏幕多少钱？换个云装屏。原装拆机的，不要那种放过盖板的。现在你屏幕是多少？1300。你帮我包换好可以吧？啊？今天拿可以吗？今天拿不了，明天。要多久？明天。明天是吧？他说那个密码他忘记了，可以刷个机吧？包刷机啊。哪有呢，你把密码告诉我啊。他自己都不知道密码啊，他说他忘记了，再顺便刷个机可以吧？可以。Nice。 帮我刷，刚好我明天过来拿啊。好，谢谢啊。